最近花花跟好友聊多肉时，听到了一个有趣的内容，也算是多了一份养多肉的乐趣，分享给大家。我的好朋友他说，其实多肉里面有一些多肉一定要养，尽量多养一些。我刚开始以为他的意思是养大后会升值的多肉品种呢，后来他解释说，有一些多肉本身就招财，寓意很好。其实对于养植物对家居风水有益这件事情，我一直都是半信半疑，但又想到很多风水大师在电影里都曾用过一些植物或者花卉达到某种风水效果，这么想想好像也有点道理。你觉得植物会改变风水吗？大家好，这里是花花世界的频道，花花干啥啥不行，养多肉第2名。今天另辟蹊径，给大家介绍能让家里招财并且好运连连的10种多肉植物。快来看看你家有没有。要发大财了！西财树，招财进宝。西财树学名叫筒叶花月，是景天科青索龙属的多肉植物。刚看到这个植物的时候我就笑了，它的叶子顶部呈马蹄状，不太像叶子，倒像个小嘴。在光照好、温差大的环境下，西财树会出状态，叶子顶部会变红，像给小嘴涂了口红，十分有趣。在家中种植西财树有招财进宝的寓意。有人说西财树叶子变红才能吸财，因此要是想让西财树旺财，就要努力养出状态来。多肉西财树生长速度有些慢，想要养成大老桩还是有些难度的哦。虽然寓意美好，可实际上它并不贵。作为大补货，在花市上几块钱就能买一棵小苗。钱串，财源广进。钱串又称为串钱景天、星移女，是景天科青索龙属多肉植物，有财源广进的寓意。花如其名，钱串的外形是有棱有角的几个叶子串在一起，酷似古代铜钱串。平时的叶子呈灰绿色至浅绿色，出状态以后，红、黄、绿相间，特别好看。比起长速比较慢的西财树，钱串的生长速度非常快，普通大小的花盆里种一棵小苗，1年下来就能长满花盆。它还很容易繁殖，砍头下来直接扦插，插一盆活一盆。据说在家里养钱串能给人带来好运和财运。你喜欢旺财的钱串吗？反正我挺喜欢的。黄金万年草，飞黄腾达。黄金万年草是景天科景天属植物，它的原始品种的叶片为绿色，经过育种家不断的杂交改良，最后才得到这种叶片金黄的多肉品种。光照充足的时候，通体是金黄色，十分耀眼。它的个头矮小，喜欢像草一样匍匐生长，可以单独养一盆，也可以做其他花草花盆边缘的点缀植物。它不但名字好，更寓意飞黄腾达，而且养护也容易，是旺财多肉之中的首选品种。元宝花，财源滚滚。元宝花又叫紫宝，是一种多肉多浆植物。真是佩服给这种植物起名字的人，元宝花这名字真的太形象了。肉嘟嘟的叶子整齐的叠放排列在一起，简直是活生生的大元宝，寓意财源滚滚。元宝花是叶子越肉越短，元宝造型就越好看。如果养护不当，叶子会徒长，变得瘦瘦长长的，就失去了观赏价值。为了维护元宝花的美貌，我们要少浇水，多晒太阳，夏季适当遮阴，防止叶子徒长。金钱木，元宝旺财。金钱木多肉的寓意为大吉大利，植株圆形的叶子层层叠叠的堆积在一起，就像金元宝一样，还能开出美丽的花朵，是花卉市场非常常见的一种多肉，价格也不贵。它不像别的多肉植物一样会变色，叶子一直是翠绿色的。金钱木叶子虽然不够肥美，但耐旱能力很强，养护时要做好浇水工作，盆土不干不焦。有些花有的金钱木掉叶子，枝干腐烂，都是浇水过多导致的。养护不当的金钱木会徒长，叶间距拉大，整体观赏价值就会比较难看。在生长旺季，可以给金钱木施点薄肥，长速会快很多。火荠，红红火火。火荠是一种很常见的普通多肉植物，3-5块钱就可以买到一盆。它的叶片颜色鲜艳，用来放置在阳台、窗户边等位置，会让人产生一种生气蓬勃的感觉。在家里栽种火荠，在风水学上被认为具有催旺财运风水的作用。除此之外，福娘多肉是福寿满满的象征，它的叶子不仅可爱，
还能开出红色的花朵，就像一个个小灯笼一样挂在花盆中，寓意着喜庆、吉祥，能够为家中带来福气。而佛珠多肉的叶子一串串垂下来，颗颗圆润饱满，象征着儿孙满堂，生生不息，团团圆圆，适合在中秋佳节买一盆送给家中的老人。再有多肉万象，万象的寓意为万象更新，它在多肉植物中属于名贵品种，株形奇特，有着透明的窗，叶片玲珑剔透，受到广大花友的青睐。同样作为12卷的寿，则寓意为福寿绵长。叶片的表面上布满着一些脉纹，看起来非常有福相，是送老人祝寿的佳品。12卷的养护要避免长时间阳光直射，否则叶片会变灰白，甚至慢慢死去。在养护时一定要经常喷水，这样叶片才能晶莹剔透，达到开窗的效果。以上就是今天介绍的10种寓意非常不错的多肉植物。不过要想让它们给家里带来滚滚财源，不光要种，还得种活它们才行。下面就来看看多肉该怎么养吧。浇水是多肉植物养护的核心所在，许多新手往往对水情不自禁，结果适得其反。以下是根据季节和环境条件调节浇水频率的黄金法则： 1. 春秋季节生长期约每周浇水1次，保持土壤略湿即可。2. 夏季休眠期每2周浇1次即可，过多的水分会让它们虚脱。3. 冬季生长缓慢期每月1次足矣，避免过度进水。采用浸盆法浇水，即将盆栽放入水中，水位至盆内一半，待土壤表面变潮湿后取出。此法能避免从顶部浇水引起的土壤板结和叶片积水。我们可以观察多肉的叶片，判断浇水时机。如果发现叶片变得发软、发皱，可能是缺水的信号；但若叶片发黄、变透明，则是浇水过多的表现。要记住，多肉植物最怕溺水，像猫一样讨厌被淋湿。第2点就是光照了。多肉植物喜光，但不耐强光暴晒，一般每天4到6小时的光照是理想选择。光照不足会导致多肉植物徒长，茎叶变细、变长，颜色变淡，影响其美观。适量光照能让多肉心旷神怡，焕发最佳状态。第3点是土壤，需要选择透气排水两不误的土。多肉植物对土壤的要求有点小挑剔，透气排水性好的土壤是其生长的基础。以下是2种常见的土壤配方。配方1：原土30%，粗沙40%，腐叶土30%。配方2：珍珠岩30%，椰糠40%，蛭石30%。多肉植物最怕积水，所以配土的时候最好在盆底放些碎陶片或小石子做排水层。此外，还要注意定期通风和适时换盆。多肉需要每1-2年换盆1次，检查根系健康状况，更换新土。很多人养多肉还会操心它落叶或土长的问题，这里有2个诀窍，可以让你的多肉变胖又变美。第1个技巧，怎么避免多肉植物落叶？避免多肉植物落叶，第1点便是盆土不要板结。假如用普通的土壤来栽培多肉植物，那必定是行不通的。这些土壤容易板结、积水，不够松软，会损害到多肉的根系，这样长出来的多肉是病殃殃的，浇水多了就容易落叶，干旱了也容易落叶。因而要及时更换疏松、透气、排水良好的土壤。土壤中还有必要增加一些颗粒土。第2点是盆土不能积水，养多肉的盆土不宜干燥，也不宜长时间过于潮湿。多肉植物应放置在通风、亮堂的地方，不可一直放置在角落里和花架内部不通风的地方。第2个技巧，怎么避免多肉植物徒长？假如你的多肉徒长了，不用忧虑，它很简单解决，只需做到这3点即可。1. 控制浇水。多肉是一种懒惰的植物，相对耐旱，不需要经常浇水。假如土壤还有一点水分，就不需要再洒水了。春、秋、夏季可多洒水，冬季气温较低时则控制浇水，减少浇水。2. 增加光线。春季和秋季一定要给家里的肉多晒太阳，气温不高时多晒太阳，会减少多肉的徒长，枝叶也会愈加健壮。尤其是秋季，多晒太阳能够提高其抗寒能力，叶子变得特别鲜艳，变色，非常漂亮。3. 恰当施肥。
多肉成长过快的原因还与施用过多的氮肥有关。施肥时，要么施一些有机肥，要么施氮、磷、钾复合肥，施肥量不宜过多。饲养多肉植物时，只需土壤比较肥美，而且增加腐殖质泥炭土，基本上就满足它的成长了。后期只需少数肥料即可。多肉植物这样养，既不会掉叶，也不会长腿，而且每天都长得更肥美。其实植物对于风水的作用并非那么绝对，但养多肉能让你增加很多乐趣，你觉得呢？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内容。如果你还有其他关于多肉的故事，欢迎评论区分享给花友。如果对分享的内容有其他意见，欢迎及时告诉花花。喜欢花花的内容，请点赞、关注并多多转发。感谢观看，我们下期再见。